英国新冠肺炎疫情的持续加剧，让当地中国留学生和华侨华人的情况备受关注。今天的领事在线，我们连线采访到中国驻英国大使馆公参兼总领事童学军。他表示，使馆高度重视在英中国同胞的健康安全，积极开展领事保护和服务工作，全力协助在英同胞抗击疫情。同时，使馆还向一部分确有困难、急需回国的留学人员提供帮助。目前在英18万华侨总体情绪稳定，安心就地抗疫。我们也高度重视在英同胞的健康安全，一直密切关注英国的疫情发展，并积极开展相关的工作。主要呢做了四个方面的工作，一个呢是及时发布各类涉及疫情的提醒。从1月23号到现在，我们发布了近30条的提醒。第二呢是增开领保热线，为更好的为在英中国公民提供领事协助与保护，我们增开了一条领事保护的热线。第三呢是积极的回应广大在英同胞的求助，我们高峰期的时候呢每天处理的电话邮件超过600个。第四呢是协助在英同胞呢做好个人的防护，我们两次举办视频连线活动，邀请来英的中国山东省联合工作组专家与在英的同胞进行线上交流，答疑解惑，增强大家的防护能力和知识。同时呢我们也多方筹措防疫物资，通过侨团向在英的侨胞发放，协助他们做好个人的防护。我们还支持鼓励在英的侨团开展涉疫情的志愿活动，为在英的同胞提供各方面的协助。同时呢我们也对在英的同胞呢有三个方面的建议。第一呢是积极的做好个人的防护，理性科学的看待疫情的发展，不恐慌，保持冷静，结合中英防疫部门的建议，积极做好个人的防护。第二，减少流动是目前疫情情况下最好的自我保护方式。最近呢发生了多起航班的乘客被确诊新冠肺炎病例的情况，我们也是建议大家呢充分考虑长途旅行的交叉感染风险，慎重做出回国的决定。第三个呢，及时寻求帮助。在英的侨团积极发扬守望相助的精神，开展各类涉疫情的援助小组、微信群。我们的中医界的侨团呢，还开展中医抗疫援助行动。目前，大部分在英留学生选择留在当地。但考虑到确有一部分留学人员，特别是未成年留学人员遇到了一些实际困难，如监护人无力照顾、就医困难等，中国驻英国大使馆会同国内有关部门开通临时航班，接送这部分确有困难急需回国的留学人员回国。4月2号和4月9号，我们先后组织了2趟临时航班接送留学人员回国。今后我们将根据国内的部署继续做好相关工作，接送确有困难急需回国的留学人员，逐步有序回国。